今年属马的朋友在运势方面相当的通畅，而且有吉星高照。在今年呢，你们的排行榜是排行在第4哦。今年属马的朋友在脑筋方面动得特别的好，所以会有很多好的创意，在你的事业方面会有很好的帮助。在财运方面呢，非常的旺，有长辈贵人或者跟大公司合作，在今年可以赚到很不错的收入。今年最大的问题就是异性，桃花旺盛，人缘很好，但是需要小心处理，以免桃花过旺而变成了烂桃花。事业方面要小心异性的小人。健康方面呢，要多多照顾身体健康，小心因为过度忙碌而导致失眠、头痛的问题。同时要注意血光之灾。化解烂桃花的方式呢，除了你出去外面应酬的时候呢，带上另外一半以外，你可以在自己的房间里面呢放粉红色的水晶以外，旁边要加黑曜石水晶，那它就可以化解这些不必要的烂桃花了。